风信子的花语。风信子是多年生草本球根类植物，是研究发现的会开花的植物中最香的一个品种。不同颜色的风信子有不同的花语，红色风信子有感动的爱的含义，适合送给一直爱我们的人，表示对其爱的感谢。白色风信子看上去有一种恬静舒适的感觉，代表恬静的爱，不敢将心中的喜爱表露出来，可以将白色风信子送给喜欢的人。粉色风信子花语是倾慕浪漫，可以将其送给自己的爱人，为对方送上一份浪漫。黄色风信子就像黑夜里的黄色灯光，给晚归的人带来幸福，所以它的花语是美满幸福，将其送人可表示自己对对方美好的祝福。蓝色的风信子则代表恒心、贞操、高贵浓郁。在英国，蓝色风信子一直是婚礼中新娘捧花或饰花不可或缺的花卉。